好，主观众持续带您关心到检联这回侦办整起的金华城的弊案，在昨天呢是兵分了48路展开了大搜索行动，其中包含带回了6名被告，就包含了威金集团的主席沈庆金以及金华城的董事长，还有就是台北市议员应晓薇以及办公室的主任等2名的助理。那么经过整个漏夜的复讯之后呢，沈庆金以及应晓薇还有办公室的吴姓助理是复讯后是遭到了声押禁见。目前根据了解，这个整个羁押庭呢，预计是原先是要在下午的时候要召开这个羁押庭，不过啊，在这个辩护人律师下午1点多纷纷抵达的时候，目前还是在阅卷当中，而现在法官也还是尚待的阅卷，而目前这个整个羁押庭呢，恐怕会延到傍晚或是晚上才会进行。不过整起案件其实可以发现，这6名被告当中是被检方是依照了涉贪污、违反职务等行收贿罪呢，是依法来将他们来做一个侦办。而其实回顾整起案件啊，你可以发现，其实检方呢这一回呢，整起的案件最关键掌握到的就是说，检察官在查金华城的弊案的同时呢，那么发现说台北市议员应晓薇以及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2个人之间呢有不法的对价关系，其中啊就看到沈庆金呢他是汇款了4500万到了应晓薇的户头里面，甚至啊在应晓薇整个过程当中，他却游说放宽1.5倍的容积率，去跟这个前台北市长柯文哲来做一个说明。也因此呢，这个整起案件呢，应晓薇以及沈庆金2人呢是经手金流，是遭到了声押。不过全案呢，其实呢检方这回早就已经锁定了相关的人士，但是啊，其实一开始发动搜索的时间呢，并不是在昨天，是因为应晓薇在27号的时候，他是直接的要搭机，要从桃园机场出境，要前往香港。那么当下呢，是立刻被这个当时的在场的工作人员表示说他是被禁管的，但也因此呢，他却异想天开，直接是跑到了台中的清泉岗机场要来搭机来离境，而当时呢，也是被这个调查官人员给拘提。那么全案呢，他事后却被移送到了这个台北地检署。他一开始对媒体是表示说他一副老型仔仔的样子，表示说他是配合调查。只不过整个案件呢，经过这个检察官这边整个调查的结果，确实是掌握了双方是有不法的金流的状况，也因此呢，他们双方呢是遭到了声押禁见，而全案的羁押庭目前还没有开，我们也会持续带大家来掌握。但大家都好奇，全案最关键的人是谁？就是前台北市长柯文哲。那么整案前就是他盖下这个金半章，也就是确认这个金华城案会通过的。现在检方也不排除后续也将约谈他到案说明。